Hey guys，我是艾莎。那这次呢是想要来分享我刚刚从台湾收到的包裹。比较没有压力。好，是说呢，在疫情发生之前，每一年我大概就会回台湾，大概1-2次吧。那每一次回台湾都会补货，就是补一些零食啊，或者是一些书啊，繁体中文的书，或者是养生的东西。那最近因为疫情的关系，觉得还是不要到处乱跑比较好，所以我就请我的家人从台湾帮我寄了这一箱过来，超兴奋的，终于寄到了。之前疫情很严重的时候，寄出去的包裹通常都要等大概1-2周才会到，但这次这个呢，因为是大概在10月吧，9、10月的时候寄的，所以还好1个礼拜内就寄到了。那这次呢是要来跟你们一起来开箱，看看我这次买了什么东西，那什么是身为在海外的台湾人最想念而且最需要的一些用品或者是食品。好，这满满的一箱，真的是蛮重的耶。这个大概几公斤啊？哇，这一箱有快6公斤哎，然后运费是1000多块台币，1400台币。我觉得看起来这运费很贵，但是在国外活久了，你就会知道这个真的不算什么，钱再赚就好了。最重要是有收到这个家乡味的东西，会特别的开心。好是说在日本呢，超市其实可以买到非常多很好吃的东西，然后我们这边也有华人超市可以去逛一逛，所以有一些台湾比较流行的食材啊，或者是小东西，在日本其实都可以买得到。好，首先第一个呢，我来看一看啊。烂掉！繁体中文的书籍是说在日本呢比较难买到繁体中文书，所以都要上网买。然后博客来只送到港澳嘛，也没有送到就是日本，所以每次回台湾都会补一点货。首先是第一个，就是最近国师唐启阳有在他的 YouTube 上面开课，所以身为他的忠实粉丝呢，自己对占星也有一点兴趣，就买了这一本超级厚的。想说可以来跟着学习一下，了解一下自己，然后了解一下别人。是说之前都买很多商业的书，那这一次我就觉得不需要，所以就买了比较生活类的东西。那因为现在都还是在家里工作，几乎长达快1年的时间都在家工作了，就觉得好好生活是很必要的。然后最后一个是这个宠物沟通的书。好，因为我们家最近养了这个小兔崽子，哎呦，赶快放下来，没抓好。然后呢，就觉得想要多知道他到底在想什么，不知道有没有用啦，因为通常都是给别人就是帮忙沟通嘛，然后自己学好像也可以，所以就来试试看，希望有用咯。像我们家的小兔子，虽然每天都很皮，但是还是希望它可以开开心心的。再来是我自己超想念的这个。台湾的泡面，满汉大餐，前一阵子蛮喜欢花雕鸡之类的泡面，可是后来是觉得回忆中的味道最好了。还有什么？然后我最爱的一枚小泡芙，超赞的，买了几包，但是不敢买太多，因为怕自己真的太胖了，一直待在家里。然后这个是我老公特别指定的身体洗澡的 body wash， 忘记中文怎么讲。沐浴乳是说呢，这个应该是日本的品牌吧，但是日本就是买不到，不知道为什么。我曾经在资生堂的那个网站上面尝试要网购，可是真的都买不到，它好像只销到中国跟台湾。然后皮耶。好，然后原因是呢，就是台湾的水是硬水比较多，中国的好像也是，所以他们就研发了不同的沐浴乳，比较适合你的那个肌肤的状况。然后我老公是非常喜欢它的香味，在日本明明沐浴乳产品都这么多，但它还是中外这一罐，所以它很重，运费很贵，但是他还是说我一定要这一罐，麻烦帮我带一下。好，剩下的就是这一些啦。这个对我来讲，30以后的女性超级需要养生的。然后我平时就是很容易晕啊，然后容易有一点贫血的状况，所以就是
会非常需要喝这些营养补给品。我自己觉得我用过很好用的、很有效的东西，第一个是贵格的阳气人参，真的是喝完之后整个精神就来了，然后觉得很有元气这样。然后第二个是我也觉得一吃超有用，隔天精神超好的就是许荣柱的那个药粉，就是到他店里面给他看中医，然后拿的药粉，真的是吃完隔天精神就来。然后这个许荣柱呢，他们就是家里吧有出了很多这样养生的茶品，我买超多是这个养颜元气茶，我个人喝了觉得蛮有效的，但是它不是那种速效，就是要喝了大概几天快1个礼拜才会觉得好像整个精神有比较好一点，所以我这是买超级多的，我直接买了50包，想说直接囤到明年中吧，6个月应该还够喝。我觉得这个养颜茶呢，它除了喝起来有枸杞的味道，有一点红枣跟枸杞的味道，因为它这个里面是有甘草、菊花之类的就是材料在里面，所以喝起来当然有这一些味道。可是我觉得很神奇的是，因为我自己有在喝这一罐，这个 Aveda 的康复茶，就是没有咖啡因，可以很舒压的康复茶。我觉得这个茶包里面也有这样子的味道，会让我觉得有很舒压的感觉，所以还不错，我推荐给你们。然后因为我买太多了，所以他送了我一些其他的试用包，它是其他系列的，我也不是很清楚，但是什么消水肿啊，或者是让你精神会变好。然后另外一个是这个，我朋友有喝，他觉得很有效，是说他最近他之前快感冒的时候就喝这个，然后喝了2天吧，就整个喉咙就比较不痛，也顺顺的，所以应该也是蛮有效的，就来试试看。它这个品牌叫童话茶制，然后它除了茶之外，有出很多这个甜点，就是小点心啊。这个是什么？夏威夷果仁红枣，超好吃的。所以会觉得说 OK， 我在吃这些小零食的时候是很健康的小零食，因为我自己会吃一些坚果啊或是黑豆之类的，但就觉得有一点太干，有兴趣的人可以去试试看咯，好像网络上也可以订吧，自己找找看。童话茶制，那就是有一点甜，但是又不会太甜，整个因为都是很天然的食材嘛，所以吃起来就是很顺口。像我们家是常常吃洋芋片，然后吃完就会口干舌燥的，然后觉得身体不是很舒服，隔天也很容易水肿。然后这种小点心，健康小点心就还好。这个好像是枸杞的蜂蜜吧，就是可以拿来泡茶跟泡热水喝的，就是也是茶品的一种啊。就是当初看了觉得好像不错，就买来用用看，希望有效果咯。哦，对对对，我有在另外买了它这个就是卤味包，因为我本来想要买肉松，可是呢疫情的关系，就是动物的疫情关系，这种肉松都不能进口，所以没办法，就只好多买了这个卤包，希望在日本可以自己做出台湾的这个卤肉饭的味道。这个防疫香包不知道什么好像是送的吧。我有点忘了，我当初真的是看到就赶快下单，因为想说赶快送来，我就不是很清楚我到底里面买了什么东西。这个好像泡澡用的，OK，挂在包包、房间跟办公室里面。然后也是茶包，刚刚讲买了50包，还有这个跟其他的这个就刚刚讲到的。然后最后是。最后是这个也是益美出的，我超级喜欢的。这个是就是 QQ 糖在里面，然后我也很喜欢它有坚果在里面的巧克力。可是不知道为什么我在买的时候坚果的缺货了，所以我只买得到这个。好啦，这箱都被我清空啦。然后刚刚讲到有6公斤嘛，大部分都是我那些要养生的东西，因为在日本呢。风土民情不一样吧，我觉得还是喝台湾这些中药，我自己会觉得比较有用，比较有感觉。那如果你有任何其他推荐，我可以买从台湾送来日本东西的话，欢迎在下面留言给我，也让我知道一下，参考参考。那这期影片就先这样啦，希望你可以按赞、留言以及订阅我的频道。See you on next video， bye。